ES8 提车之后头一件事儿不是贴车衣，也不是装脚垫儿，咱得先把车内中控这3个地儿保护好。最近好多车友都吃了没保护的亏。首先是无线充面板，平时拿放手机太频繁了，稍微磕碰一下就是永久划痕，急刹车时手机还会晃得哗啦响，这时候就需要这么个硅胶保护垫，环保材质没异味，完全按照原车开模，边边角角贴合的严丝合缝。装上之后既能保护充电面板，还能防异响，手机带壳也不影响充电和散热，特实用。然后是水杯槽，原车硬塑料材质特别难清理，放东西进去还哐当响，换上这个硅胶垫就省心多了，全包边设计和原车颜色一样高级，防水又防尘，脏了直接拿出来冲一冲，擦一擦，轻松好记。最后是下层储物盒，平时放些不常用的东西，一加速减速就到处乱晃。装上硅胶垫之后，里里外外都保护得好好的，东西放进去整整齐齐，找啥都一目了然。这3个都是常用的地儿，他家全用的环保硅胶材质，没粘胶，没异味，没色差，每个产品都有品牌标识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用车习惯选对应的套餐，需要的直接点小车下单就行了。